小小扭蛋，大大欢笑，欢迎收听《欢乐卡恰蹦》。Hello， 欢迎你收听今天的欢乐卡恰碰，我是糕点姐姐，很开心今天可以跟你一起在节目里，我们继续的来关心我们的地球，来爱护我们的环境。今天糕点姐想要跟你分享一个很可爱的故事啊，小朋友，你有没有仔细的留意过，在你的生活环境当中有一些怎样的声音？你有没有听过在你生活当中大自然的心声呢？今天我们就来听这个森林王国里的大自然朋友。小朋友，你有没有好朋友啊？一定有的。你跟你的好朋友是怎么样相处的呢？你们常常在一起玩，一起分享你们喜欢的事情，也一起分享你们讨厌的事情。最重要的是，你们会相亲相爱，你们会彼此陪伴，你们会互相照顾，你们会为对方加油打气，你们会挺对方挺到底，对不对呢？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看，在森林王国里也有许多的好朋友，他们是怎么样彼此相处的呢？故事是这个样子的。在森林王国里有许多大自然的朋友，像是山、大树、花朵、草地、小河，再加上蓝天白云，哇，就像是一幅画。这幅画是小动物们眼中最美丽的风景。高大的大树是乘凉休息的好地方，而且树还是制造纸的原料哦。小朋友，就是你画画的那个纸，不只是画画的纸，还可以拿来制作成卫生纸哦，真是太厉害了。而大树呢，他也很开心自己可以帮得上忙，他可以帮助大家在生活当中为你带来许多的方便。当我们想要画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拿笔，不是画在墙壁上啊，我们是画在图画纸上，真的很方便耶。当我们打了一个喷嚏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随手拿一张卫生纸，真的很方便耶。小朋友，你还有没有办法想得到生活当中还有什么纸让你觉得很方便呢？另外，我们来看一下漂亮的小花跟小草，看到它们哦，看到小花小草，我们大家的心情就很好，对不对呢？大家就是喜欢出门踏青，特别是春天来了，那就更喜欢出门踏青之外，再出门赏花，太美好了。而且不只是这个样子，有时候我们也会走到弯弯曲曲的清澈的小河，在那里玩。你知道吗？在森林里头的同学，他们也很喜欢到这个小河里头玩，因为他们需要水洗澡、刷牙、煮饭、洗手。嘿，小朋友，跟你的生活是不是很像呢？没错没错，住在森林里头的同学跟我们的生活是很像很像的。当然，在森林王国里头的这些大自然朋友，大树、花草、草地、小河、蓝天白云，每一个大自然它都有一颗愿意帮助同学们的心，因为他觉得可以为人们、为同学们带来方便跟快乐，太棒了，这是很快乐的一件事情，能够服务别人，自己也觉得很荣幸。可是，森林里头的同学慢慢的习惯了这样方便的生活，也觉得大自然的好朋友提供这些帮助是理所当然的。森林里头的同学开始不懂得怎么跟大自然的好朋友相亲相爱，
不知不觉，同学们就伤害了他们的大自然好朋友。怎么说呢？小朋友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些同学做了什么事情，然后你有没有也做这些事情啊？比方说，小明同学，他喜欢什么东西都用卫生纸来擦，而且呢，他不把卫生纸先折好，揉成一团就乱擦。当然咯，一张擦不够，再拿一张，两张不够，再拿一张。不知不觉的，小明同学家的卫生纸用得好快好快哦。而喜欢花花草草的小羊同学，他最喜欢用力的乱拔一整个花篮的小花，还有乱拔好多的小草，编花圈，编草帽，也编好多的花草编织送给家人跟好朋友。还有露露同学，她喜欢放松的泡一下澡，所以她总是打开水龙头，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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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水，把水放到整个浴缸的水都满了出来。可是露露她还是不知道，而且啊，她还是慢吞吞的进浴室之后呢，也不把水关掉，就这样一边泡澡一边啦啦啦唱歌。哎，小朋友，这些同学在做的事情，你也会这样做吗？糕点姐姐来告诉你好了，当同学们这样子的浪费许多大自然的资源，那是怎么样在伤害这些森林里头的大自然朋友呢？当然，我们刚刚讲到的浪费，就是一个最严重的伤害了。这样子的浪费造成森林里头的大树、小草、小花都生病了，不像以前一样又健康又强壮。而小河呢，也因为大家都哗啦哗啦哗啦的乱用水、浪费水，使得小河的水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大树觉得这样下去大家都会撑不住，会受不了的，所以大树就召集了所有大自然朋友，开了一个紧急会议。大自然朋友决定要暂时的离家出走，要离开这个森林王国，先到其他的地方把身体的病养好，等自己的身体变得更健康更强壮之后，再回来到森林王国继续为大家服务。哇，你可以想象得到吗？当这些大自然的朋友一离家出走，一离开的时候，这片土地就变得光秃秃的，没有树可以乘凉，阳光一照下来，大家就晒得头昏眼花的，没有花香，没有小草，也没有清澈的小河。森林王国因为没有植物，所以空气就变得脏脏的，到处都是灰尘。关于大自然朋友搬家，应该是说离家出走的事情，本来啊，同学们一点都不知道，依旧就照着他们的坏习惯，不断不断的继续在浪费大自然所给予的资源。可是等到有一天，他们发现资源不够了，大自然都不见了，大家就很着急的跑到森林里头，想要看看到底发生什么事情。可是那些美丽的大自然全部都消失了，所有的同学们都被眼前的景象吓了一大跳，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个样子。小朋友，请你想一想，你是不是现在也正在做某一件事情？会不会哪一天大自然就离开了我们？哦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，太可怕了！所以同学们也是这样子想的哦。当他们开始仔细的反省自己到底做了哪一些事情，浪费了，伤害了大自然之后，当大家开始一五一十地说出大家平常的坏习惯之后，比方说怎么样啊，浪费水啊，乱拔花草啊，很滥用，用很多都随便用那个卫生纸啊，听完之后，小朋友，你知不知道这些同学们他们的问题在哪里呀？
哎呀，相信这么聪明的你，你一定找到了这些同学们的问题哦。那你猜这些同学他们是不是很后悔呢？超后悔的。可是后悔有没有用啊？后悔没有用。那该怎么办才好呢？该怎么办才好呢？哎呀，小朋友，你会怎么样来告诉他们他们现在应该要怎么做？哦，知道了，就是要改变那些坏习惯，对不对？我们不能够说我们已经习惯了啊，没有办法了，不能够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我们知道有坏习惯，我们就要把它改正过来。我们要拥有的是好习惯，不是坏习惯。所以大家开始改变，大家开始关心我们的大自然，开始对于大自然有一个敏感度哦。而且呢，大家还很珍惜所谓的大自然的资源。珍惜就是有一颗感恩的心，然后不浪费，对不对？大家就集思广益哦，很用心很认真的彼此讨论，找出了最恰当最合适的方式。喜欢浪费卫生纸的小明同学他怎么做？小朋友你要仔细听哦，他预备了一条擦桌面的抹布，还有一条擦嘴巴的手帕，因为这样做就可以节省许多许多的卫生纸。还有哦，小明更厉害哦，他进阶了，他还把做美劳做劳作剩下来的纸，他也把它仔细的收好，把剩下来的纸收好，下一次可以再利用。那小杨同学呢，他努力的在光秃秃的泥土上播种翻土，他一边愉快的哼着歌一边工作，他想要种出更多的花草跟树木。那么露露同学呢，他开始学会不要一直一直每天泡澡，用莲蓬头来淋浴就好咯。而且他还会把洗澡的水、洗脸的水、洗头的水收集起来去冲马桶。哇，他们都好厉害啊，善用生活当中的每一个小小的资源。而且啊，当这一群同学再看到有人浪费资源、不珍惜资源的时候，他们就会冲过去，不是揍他哦，也不是骂他哦，是热心的跟他分享，嘿，其实你可以怎么做。我们要怀着一颗感恩的心来珍惜我们的自然资源才是啊。小朋友，今天的故事为你说到这里，希望你喜欢，也希望你今天继续坚持下去，为地球做一件事情。也欢迎你来收听今天完整的节目内容，你可以点选收听节目，点选欢乐卡恰碰，就可以听到今天完整的节目咯。我是糕点姐姐，我跟你完整的节目里见，拜拜。